又来一个绿帽子的羊头。这怎么能这么烫啊？耳朵眼儿，我不知道你们敢不敢吃眼睛啊？好多人说眼睛是最香的，但是我尝尝，我不太敢吃。羊脑出来了，这羊头我告诉你，感觉一种扎着小辫来的似的。你看，小犄角，来吧，先来口原味的，再来点小料汁儿，秘制蒜蓉酱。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，给老弟点个小红心，哎，留个关注，以后能找到我，谢谢你们。我溜脸，搞点俩皮儿，皮儿给撕了。哎呀，我感觉有点烫。哎呀，小软的，啊，上菜了。哎呀，太多了。啊，妈，这个有点太烫了。
老铁们点个关注，明天吃啥评论区告诉我，明天见。鬼呀、啊、Hello， 今天简简单单来个羊头，来吧。今天来个大羊头，羊头，这块怎么了？有点毛病。
哎呀，皮肤病了。瞅这热气，要吃完就得趁热吃，凉了真不好吃。吃羊头，这个羊头秃顶了，来蘸料。来个大汉堡，今天吃个麻辣羊头，
倒上酱汁，哇、哦！